然也得欣赏。我是沉默的存在，不当你的世界，只做你肩膀。我叫易烊千玺。大家好，我叫易烊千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TFBOYS 易烊千玺，好久不见。大家好，我是 TFBOYS 易烊千玺。好，我是 TFBOYS 里面年龄最小、个子最小，但是舞蹈最棒的易烊千玺。我是易烊千玺。大家好，我是易烊千玺。大家好，我是易烊千玺。大家好，我是 TFBOYS 易烊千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TFBOYS 易烊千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15岁的易烊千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千玺，今年9岁了，我在小虎队里面是乖乖。我长大以后就想当一个艺术家，歌唱好。大家好，我叫易烊千玺，今年12岁，我来自湖南怀化，我给大家表演一个街舞，名字叫 Mega Style。我给大家表演一段蒙古舞，下面我给大家表演爵士，我给大家表演一段拉丁，我给大家表演一个歌舞叫妈妈，我给大家唱一首歌叫火鸟。我给大家表演的节目是变脸，希望大家喜欢我。我觉得我下午脑下有个词吧，它是要煎好久才能煎出味的，叫这个很长时间的磨练吧，我觉得就是煎的粉丝知识，然后就觉得是路上会吸引力的，之后的话就是学习和演绎都会一直坚持下去，然后两个都不会对不对。当我们伙伴还在继续成长，这已经学会了独立成长，哪有这么多的一夜成名，其实都是百炼成钢。我是易烊千玺，敢做敢为，挑战所有东西，哪怕不怎么擅长也没关系。虽然站在这里，但用力向远处看。成了勇敢，一次次失去又重来，我没离开，陪伴是最长情的告白，陪你把想念的酸拥抱成温暖，陪你把彷徨写出情节来，未来多漫长再漫长，还有期待陪伴你，让这故事说完。走过了人来人往，不喜欢也得欣赏，我是沉默的存在，当你的世界只做你肩膀，拒绝成长到成长，变成想要的模样，再举手投降以前，让我再陪你一段，陪你把沿路感想活出了答案，陪你把独自孤单变成了勇敢，一次次失去又重来，我没离开，陪伴是最长情的告白，陪你把想念的酸拥抱。